站住！冰箱里有人！快点！死人了！谋杀！对，冰箱里死人了！别动！我也出去吃。别动了！把电话关了。这也太吓人了吧！男子的妻子失踪，于是主动领着民警进屋搜查。没想到上一秒还镇定自若的男子，在民警打开冰箱的一刹那，突然弹射起步，几个发卡弯甩掉3名民警，最后利用自己的专业技术消失在夜幕之中。冰箱里究竟藏着什么惊天秘密？跑男究竟有没有被民警活捉？今天的故事绝对紧张又刺激。白天不懂黑的夜，元宗陪你看世界。时间2021年8月27号，地点内蒙古赤峰红山区。王家有金银2朵花，王金花和王银花，姐妹俩的感情人人夸，一天不打电话或者视频就不得劲。然而王银花突然消失了2天，王金花无论如何都联系不上她，万分焦急之下，王金花决定驱车几百公里赶到王银花的家一探究竟。金银花的母亲索性在金花出门后当即就报了失踪案。令金花不解的是，妹妹失踪为何妹夫丝毫没有着急之态。警方接到报案后立刻赶往王银花的住处，刚下警车就恰好碰到了王银花的丈夫冯军以及王银花的姐姐王金花。当时王银花的丈夫语气也没有什么变化，并且主动表示说，如果要去我家，我领着你们去，给你们开门。后来一直到楼道里到他家门口，都是他主动领在前面，到门口到屋内还给我们开了灯，之后他才到那个客厅处等着。出警的3位民警，前面2位负责搜查厨房卧室，最后进屋的民警搜查储物间时发现了异常。我走进这个屋子口的时候，看见这个屋子很乱，很多的箱子，就是觉得像一个杂物间。但是我的左手边有一个冰柜，冰柜上面还有一个就是压在上面的箱子。正常的家庭可能就是说，冰柜一般上面都不放东西，因为不方便拿东西，所以我就对这个冰柜起了疑心。3位民警都聚焦在勘查工作中，丝毫没有察觉到冯军的异样。正当民警打开冰箱的一瞬间，我就随手掀了一下，但是映入我的眼帘就是一双脚，一个很小的女人的脚。由于民警们身上佩戴的警用装备很重，奔跑起来很吃亏，很快冯军就消失在视野里。民警估计他跑得不远，便随手拦下一辆车就开始追。哪块？抱歉，他跑着走不了太远。媳妇儿，你抱着他，左看右转是吧？不是，直走。人找不着了？他跑这么快，不可能啊！2名民警负责继续追逃，考虑到不能确定嫌疑人的人数，另外1名民警负责返回现场呼叫支援，并保护好现场。死人了！谋杀！对，冰箱里死人了！别动！我也出去吃。别动了！把电话关了。由于嫌疑人的家距离闹市区非常近，人口非常密集，各种胡同又多，不幸还是让嫌疑人给溜了。警方立刻调取监控录像，终于发现了这小子的身影。原来冯军先是悄摸爬上临建房的屋顶，待了约莫10几秒钟，可能发现没有追逐的声音，于是起身开始攀爬旁边的脚手架。照这么说来，嫌疑人极有可能还藏身在工地之内。于是警方立刻组织警力将这一片建筑工地围得水泄不通。形成合围以后，警方又派出精干力量进入工地内部实施搜捕。然而警方全力搜索了2个多小时，连嫌疑人的一根毛毛都没有找到。这小子会不会从哪个洞里钻出去了呢？然而负责监控视频的民警却给出了肯定没跑出去的答复。与此同时，负责外围走访的民警反映，这个冯军本身就是在工地干活的架子工，这些脚手架就像是长在他身上的一样，他在脚手架上穿梭可以说是如履平地，对这里的一切更是非常的熟悉。由此警方猜测他一定是藏在了普通人难以触达的角落。于是警方调整思路，重点排查建筑外墙脚手架，越危险的地方他就越容易藏身于此。终于当排查到6楼和7楼之间的外墙时，有民警发现了一条黑影在砖墙和脚手架之间的缝隙里。冯军见自己已经暴露，便做出了随时准备跳楼的姿势。
你出来，你这一看我这么高，你咋你我这个人来？来，民警看到冯军的情绪慢慢的稳定了下来，于是便踩上脚手架与他进行沟通。他的父女给我提了个要求，他说他要见他的女儿。我说行，我满足你要求。我说你见女儿你得下来。大约想了3、5分钟的时间，他说那我下来配合你。就这么，我扶着他，抓住他的手，完了一步一步的把他抱下来。隔几分钟后，冯军走下了脚手架。警方历经4个小时，终于将犯罪嫌疑人活捉。你干啥了？打我妻子，他要掐死我丫子。到案后的冯军对自己杀害妻子、藏尸冰柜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，但冯军却说，虽说他杀害了自己的妻子，但长期以来他才是弱势群体，他才是受害者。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？皮裤套棉裤，元宗说缘故。据嫌疑人供述，2017年那时冯军还在外地打工，王银花在赤峰市里经营理发店，二人年龄相仿，又都是单身，经人介绍走到了一起。没过多久，王银花就瞒着家里人来个先斩后奏，直接跟冯军闪婚，并扯了结婚证。王银花的家人觉得二人结婚太草率了，发展太快，连人都还没了解透彻，但木已成舟，迷已成炊，也只能默认了。1年后，他们生了个女儿，二人的关系也正是从有了孩子以后开始急转直下。生完孩子以后，应该是有点抑郁症，再加上我妈不管，我没人帮带，累的慌，1、2、3天就一吵，反正是前有个事儿他就能给吵起来。然后就是我爸爸生完孩子以后没说点什么好听的，我得罪我媳妇，然后我媳妇就说咱俩就先离婚，吓唬你爸，就这么离了，说到时候咱再复婚，就这么离了。冯军的意思是，他们2口子关系恶劣，是因为妻子王银花生完孩子后有了抑郁症，并且公媳之间有隔阂导致的。而王银花的姐姐王金花却有着不一样的说法。她说，冯军这小子太懒，完全不负责任，根本不配做一个合格的丈夫以及一个合格的父亲。王银花靠着自己的努力，辛辛苦苦给人剪头，好不容易攒够钱买了房。怀孕后为了养胎，不得已关掉了门店。没成想冯军这小子根本挑不起重担，还是浑浑噩噩过日子。王金花对冯军的评价就是，这小子是个好吃懒做吃软饭的男人。二人离婚后并没有分开住，而是继续在一个屋檐下生活，但这并不妨碍他们打仗。周围邻居都反映，这2口子成天打仗，家里打，街上打，白天打，夜里打，没个消停的。据冯军供述，王银花在婚后变了母老虎，只要有丁点不满意，他就要打人。2021年8月25日吃完午饭后，因管教孩子的问题，二人又发生了争执。王银花手持皮鞭，将孩子和他爹绑在一块，用皮鞭抽打。这一次他再也没忍住，将多年来被妻子家暴所积压的怒火一下子释放出来，掐住了王银花的脖子，将他当场送走。当然，这只是冯军的一面之词，真实与否已经无从考证。不过经过现场勘查，警方发现王银花被冯军掐晕以后，他并没有就此收手，而是残忍地用吹风机电线缠住他的脖子，将他彻底杀死。事后又将冰柜腾空，把王银花塞进了冰柜里。他说过互相都让点，说的你多干点，以后他一个妇女在家带着孩子，你多干点是吧？他是答应挺好，不办成啥不是？就那小孩还心太狠了。2022年3月30日，一审判处冯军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且限制减刑。这里科普一下，死缓后限制判刑的意思是，如果缓期2年内表现好，减成无期徒刑的话，实际执行不少于25年；如果减成有期徒刑的话，实际执行不少于20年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晚安，元宝们。